根据之前找到的资料显示，这片区域应该就是工业区中的药物研究所了。如果一切顺利，里面应该能找到关于解药的线索。万一，我是说万一副队长被发现了，记得激活银铁链犬的自动模式，他会在关键时刻掩护你逃跑的。亚尔威特，对我有点信心好吗？有何吩咐？危机还未解除。关键词 HSN B46， 阻断存放位置就在这里。被保护得很严密。メイさん、お久しぶりですね。